开始打哈欠吧。哎呦我天，这个被窝巴适的很，好舒服呀。起开，热。你知道我每天回家第一件事情最想做什么吗？不是，跟你没关系。你这时时刻刻都想做，所以这件事情跟你没关系。除了你，第一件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？嘿嘿，躺进被窝里。哎呦，好舒服呀。累一天了，这种感觉别的地方给不了。有时候我们白天出差的时候，比如说去到一个地方，中午要休息，可能会开一个宾馆啊什么的酒店，感觉不一样。就是脑子停不下来，就必须一直动着。回家就不一样了，这进被窝，哎呦我天，这是什么神仙地方呀？哎呀，起开，不都说热了吗？我让你起开，起开，说上不听啊。不吃了，你过来。哎，你别，你就睡我旁边就行了，捣什么乱呀？你先让我歇一会儿，好不好？我就先歇一会儿。哎呀，等会儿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我都听你的。睡好了。真的。不过就一件事情啊，你可别太过分。不出去，就家里。拉钩。好。抱歉。你别乱动啊，别雇佣，就这样贴就好了。你这什么衣服呀？怎么上面还有扣子呀？什么小铁环？给我取了，卡得我疼。现在好了。在家里还穿这么多啊？先转过来。我知道你要干嘛，又玩我嘴巴，玩我眼睛，
玩我眼睫毛，玩我鼻子，玩我耳朵，揪我头发，你还能做什么呀？行，转过来吧。这是5分钟啊，这5分钟你不要打扰我。你想做什么你就做呀，你不要打扰我就好了。哎呀，我好饿呀！你等我一下，我去吃东西。你也想吃啊？等会我喂你啊。你又没什么任务啊？你忘了年底我们答应好，我要吃到多少钱来着？做不到你要惩罚我，你不要跟我抢吃的，不然我怕你作弊啊！你在影响我的吃胖。睡你觉。咦，掉了的答案。就一口啊！啊，张嘴，睁大一点啊！啊！行啊你，这手艺有长进啊！今天这个鸡翅做得非常好。好了好了，不吃了。奖励你？你想要什么奖励啊？我刚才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我说能答应你个要求，这不是冲突了？奖励明天再说吧。我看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们要不就睡吧。我当然是抱着你啊，你跟我说晚安，我抱着睡。说呀，待会儿睡着就没机会了。抱歉了。
今天好开心啊！睡着了？怎么不说话？你在做什么呀？好家伙，自己玩上了。要求？什么要求啊？帮你擦一下。好，哥帮你擦。好多水啊，小家伙。快睡吧啊，晚安了。